前段时间，6位主持人参加某大佬的生日宴会，最终遭到封杀悲剧收场，这让不少网友感到唏嘘和可惜。尤其是程磊，原本等曹可凡老了之后，程磊一哥的地位已经不可动摇，以他的年龄优势，在圈子里火上10年8年都不是问题。但不曾想，因为一顿饭被禁止出境1年。在这个人才辈出的时代，1年的禁锢基本可以毁掉一个人的前程。那么程磊该如何破局呢？程磊的成长历程可以说相当悲催。1994年从上海戏剧院毕业之后，直接加入上海卫视，性格活泼开朗，控场能力强。随后他以智力大冲浪出名，但当他成名后，却被诊断出患有遗传性肝病，不得不匆忙暂停休整。那一年，他失去了事业和爱情。1年后，程磊治愈了他的肝病，高调复出。这时已经没有多少人记得他的名字。然而，他因为治病而留下的白发成了他的标签。程磊感激地说：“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我的名字，其实还好。大家会说我是唯一一个白头发的主持人。”高调回归的程磊重新点燃斗志，先后主持了《中国达人秀》、《武林大会》、《百里挑一》等从多知名度高的节目。他作为一个稳重的上海人形象，在人们的脑海中根深蒂固，一直是上海阿姨形象中的好女婿，被称为女婿中的代言人。成名之后，程磊还获得了2014年的金话筒奖，证明了自己的专业实力。有名气有实力的程磊，自然生活水平也随着潮流而上升。他曾在视频中曝光自己电梯入户的豪宅。不得不说，生活在上海这座房价超高的城市，能过得如此舒服，程磊的实力真的很强。一家电视台绝对不可能维持他的奢侈生活。比如央视一哥康辉，因为买不起房，就住在出租屋里。两者收入差距的最大区别在于是否接点商演。相比于体制内分毫计算的工资，外面走个过场露个脸，可能就抵半年1年的工资。被禁1个月后，程磊只能领到最低工资，为了补贴家用，只好出去接单。据网友爆料，远离荧屏的程磊成为了婚礼的主持人，毕竟一哥出马，婚礼现场的布置也十分奢华。不得不说，程磊的主持能力真的很强，在舞台上短短几句话，立即留给观众深刻的印象，顿时带动现场的氛围，控场的流畅程度，看来程磊已经不是第一次接这种活了。对于程磊成为婚礼主持人，不少网友担心会掉档次和风格。其实网友们大可不必担心，主持婚礼在他们圈内可是香饽饽，抢着去的明星大有人在。举几个现实例子，蔡国庆专程从北京到广东参加富二代的婚礼。蔡国庆从机场直奔婚宴酒店，以新人及父母唱了3首歌，再飞回北京，不到30分钟的露脸，轻松收了10万元。还有张柏芝曾现身北京帮富二代的婚礼，30分钟赚40万元。带货主播辛巴的婚礼就更不用多说，邀请了20多位名人，成龙大哥也在场。所以明星主持参加婚礼表演，只是在做自己的工作，并不影响风格。但参加婚礼的明星主持人也是有条件的，如果你不小心，将会受到错误的惩罚。菊萍姐经验丰富，她犯了和程磊同样的错误，最终她因为细节而避免了灾难。菊萍姐作为央视全职少儿节目的首位主持人，她陪伴了几代人的童年成长，但即便是一个民族偶像，参与到现实生活中，大概也是为5斗米而折腰。2009年，菊萍和毕老爷主持了煤老板的婚礼，不比某公子的寿宴差，一桌酒菜近万元，总共有120张桌子，包下4家5星级酒店，作为外宾来参加婚礼的房间，40万元以上的燕窝爆翅全部在香港购买，从昆明空运了约20万元鲜花，400多名酒店员工为婚宴培训了3次，客人的礼物被断然拒绝，每位客人还发200元的红包。最后，男方请来毕老爷，女方请菊萍2位著名主持人压场。为了这场婚礼，请了当地电视台工作人员，架设摇臂摄像机，对主场进行实况转播。一场价值600万元的婚礼，场面可以用豪气来形容。有知情人士称，2位央视主持人的工本成本为20多万。很快，央视主持人为煤老板站台的新闻就上了头版头条，引起了社会的广泛热议。有的感叹金钱能使鬼推磨，有激进网友则是骂声一片。
当然，骂得最多的是菊萍姐姐，觉得她为五斗米折腰，违反了央视规定，该和程磊一样的下场。其实，程磊被封杀并不是因为接受了富商的邀请，而是因为他的影响力实在是太差了。央视对主持人有专门的管理规定，央视并不反对参加，但有3点：一是未经许可不得参与广告审批；二是走秀活动不得在任何电视台播出；第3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走秀活动不应对其产生不利影响。这意味着无论主持人是不是朋友都可以参加婚礼，并且可以接受高昂的劳动力成本。但是主持婚礼并不完全安全，毕老爷就曾因为主持婚礼被央视罚，那也是一场镶嵌的婚礼，38辆悍马向新人打招呼，却因为造成交通堵塞影响太坏。当然，菊萍主持的这场婚礼也是同级别的一场秀，招摇程度不相上下。好在菊萍是在宣扬正能量，而不是宣扬主持人的经历和价值观有多么不平凡。相反，他把这对夫妇的行动告诉了大家，他们捐赠了100万元建希望小学，让现场的客人感到温暖和自豪。在不违反规则的情况下传播正能量，菊萍的出席当然没有任何问题了。现在他退休了，仍然是一位受人尊敬的前辈。所以程磊真的应该好好反思一下自己，主持人毕竟是公众人物，他们作为代表应该起到正能量带头作用，在说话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言行举止。俗话说得好，三思而后行，说话前思考好嘴里的话会给自己带来什么影响，再说出口，以避免不必要的过失。